是波妞，今天要来开箱的是全联的芋头季，买了一些芋头季的商品，新的旧的通通都给他买来吃看看。这一集就是全部芋头啦，对，全芋头 ，Go！ 芋头凉果汁。上一次我们吃了一个奇怪的凉果汁，觉得很恶心。对，不过芋头口味的我们没有吃过，看起来是不会差到哪啦，都甜的。我们上次吃的好像是红豆凉果汁还是什么蛙哥的。不是，它这个爆炸黏欸，超黏的，整个黏到那个叉子，黏到盒子都是。嗯，闻起来是那种煮芋头的味道，水煮芋头的味道。天下武功，唯快不破。哎，怎样？你有水准一点哦。我还以为你要喂它吃。还行啊。嗯。这个蛮好吃的，因为它里面的芋泥不会到太甜，而且它刚从冰箱拿出来的时候，这个很适合近期比较热的天气，好凉爽。嗯，它吃起来会有一点像在吃那种凉果，哎，它本来是凉果汁，抱歉，会有点像在吃那种爱芋啊果冻冰冰的那种味道。但它的里面芋泥不会到很死甜，然后也没有一些奇奇怪怪的味道，是比较偏绵绵的水煮的感觉。嗯，外 Q 内绵。对，虽然说它的皮很黏在盒子上，可是你吃进去不会黏你的嘴巴，我觉得这款很不错。那做到美味度给几分？做到的话，美味度我要给它4.2分。CP 值的话也挺不错的，所以 CP 值4分哦。下一道芋头大福有6颗。这去年有开过吗？这个有，但我没什么印象。我好像也没什么印象，反正。我只记得芋头季会比草莓季好吃，所以才想说啊，好啦，芋头我也很喜欢，再买来吃，顺便满足自己的口腹之欲。它这样一盒跟刚刚的凉果汁一样，都是55块。凉果这么小颗，它这么大颗，两个都55。嗯啊，所以这个感觉就很划算啊。里面怎么看没什么料啊？对啊。这好一点点啊，他是不是想说跟凉果汁都一样浅，然后用就用凉果汁的馅料的程度就好。嗯，馅料真的很少哎，吃进去没有爆馅的感觉。我觉得还是机会，就看起来比较多，而且那个芋头味没有出来，凉果汁芋头味有出来。嗯，有吗？就是比较多一点点，跟差不多。我觉得比起来凉果汁反而更能吃得出芋头的香气。对，这还好。对，这个的话。的皮算是 Q 的啦，它整个味道来说也不会很甜，不甜的人是可以吃的。可是它的芋头的香气，我觉得相对来说就没有这么的明显。如果你期望吃芋头的话，可能就会觉得有点小失望。它反而是粉跟皮的味道比较重一点。嗯，所以我真的觉得，如果想吃芋头味比较重的，就买凉果汁。嗯，那知道没？对吧？这道的话一般般，3.6分。嗯 ，CP 值的话。想吃抹吉可以买这个啦，嗯，因为它是抹吉那口感，而且皮没有怪怪的味道，没有塑胶味。CP 值的话3.8分哦。下一道冰心卷芋泥蛋糕，芋泥冰心卷蛋糕，这感觉是有点像那种生乳卷的造型。你在干嘛？还好看牙齿，听话，让我看看。要蛀牙吗，医生？哎呦！这款我蛮期待的哦。它这个的话，里面的内馅有看得到它的芋头颗粒，对，开心哦，期待哦。哦，嗯，哇，厉害嘞！这个蛮香的，嗯，它里面那个奶油做的很像芋泥感，嗯，那颗粒一进去嘴巴里面会直接化掉，嗯，我咬得到哎。我是觉得蛮软的啦，它的奶油就有点像是芋头蛋糕的那种奶油。啊，对对对对对，嗯，然后配上它里面的颗粒，然后融合在一起，就会整个会变成是芋头味，其实蛮浓郁的。它这个有带一点点，因为可能是蛋糕的关系，所以它整个吃起来会有一点点那种鸡蛋糕的那种蛋糕的那种香气。嗯嗯，然后它的蛋糕体啊，这个做的算是绵密的，所以你不会觉得吃起来空隙很多，然后吃起来对很干的感觉。我觉得它比起很多市售的一些生乳卷表现的还更不错。嗯，而且它真的，我吃到现在我都没有觉得，好甜哦。都不会太甜，怕甜的人都可以吃。那这道的没有度你给几分？这道的话，我觉得日常想吃喜欢芋泥的人一定可以去买，嗯，所以我要给它4.3分。CP 值的话，它这样子一个生乳卷才一块才20块，算是这蛮久的。所以这个的话 ，CP 值4分哦。
下一个芋泥布丁铜锣烧，这个去年好像也有的。这个它之前的名字叫做芋泥双馅铜锣烧。它是哪个双哪双馅？就一样啊，布丁加芋泥啊。看，那照片，假装是新品。这一款的话，我就觉得稍微一般般，可能怕它会有点太甜。嗯嗯，那个没有颗粒的味道啊，好像什么果粒的感觉，就是有点那种凤梨丁的那种感觉。有吗？嗯，没有啊。你是吃到坏掉的东西了吗？好奇怪啊。没有啊，你不要一直偷给他吃。那渴望的眼神。这么一小块你好，有吗？第二口有吗？哦。那个布丁的口感啊，就有点韧性的、啊对，它不是很软的，对，绵绵的那种布丁，它是那种短腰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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的布丁，对，原来是啊，你把鼻涕在我身上，它的里面的那个布丁吃起来的口感比较像果冻的，不是软绵绵的那种布丁，所以你吃进去你会觉得口味有点特别，可是它也不会不好吃啊，就一般啊，但是芋头味也没有很浓，嗯，因为它的芋泥啊被它的那个布丁馅稍微盖过去了一点，可是它的布丁馅也没有布丁味哦，对，它皮的味道比较浓，对。其实是整个这个铜锣烧外皮有点那种蜂蜜的那种味道，对对对对对，嗯，这三样东西其实都蛮甜的，所以这款甜度是我吃到现在觉得甜度最高的一款。那知道了，没有度你也可以吃吧。顺道的话，我要给它3.3分。嗯，CP 值的话，这可能是小朋友会爱吗？小朋友爱芋头吗？好像不爱。还好，CP 值的话3.3分，同分。下一个，遇见幸福千层蛋糕。千层去年有吗？好像没有哦。但这次做的还蛮贴心的，他做了这两片塑胶，可以让你直接拿起来，然后就可以直接吃。他已经这样子做了好一段时间了。有吗？嗯。好吧。你再给我。好的。边开箱边耍废啊。好的，你这个耍废哥。的话2块是95块，好像有比较贵一点。而且它侧面看，它芋头好像也蛮多的。嗯，它的这个内馅的分层很明显，而且它除了芋头之外，还有那个一般的那种奶油馅这样子。嗯、来给它吃看看。嗯，哦。它吃起来是你一般在外面吃那种庆生蛋糕抹很多奶油的那种芋头奶油的味道，对，就奶油蛋糕味道，对，但它有千层的口感，对，可是我觉得因为它的店真的给的不少，所以它整体吃起来我觉得奶油蛋糕的存在感会明显特别多，蛮腻的，嗯，我是觉得还不错啦，嗯，只是就是偏腻一点啦，对你来说的话，那这道没有入你给几分？这道的话，我会给他3分。CP 值的话，一个不到50块是可以的。CP 值同分3分。下一道芋泥波士顿蛋糕，这个更多奶油，这个你更不行。但它的蛋糕体比较蓬松哎。哦。不知道，吃看看。这个我之前也没有吃过。你看它侧边有超大块的芋头。对啊，这个感觉很特别，它这是。也是芋泥的、啊，但是它挖出好像就一块，一小块，假装很大块。波士顿就是要这样吃。傻眼。它的这个波士顿的外面的这个蛋糕层，吃起来是像那种古早味的那种原味蛋糕，然后那种撕起来是一大块的那种。气孔比较大的。对对对，它吃起来的气孔，所以它才可以维持它那个蓬松感。嗯，然后配上它里面这个馅料，我觉得它如果全部用。芋头馅我可能会更喜欢一点，嗯，因为它有添加了一些奶油，对，在里面原味的那种白奶油，所以可能是为了让它口感吃起来比较不会那么干，因为这种气孔比较大的蛋糕体吃起来如果没有那个润滑的话，它会比较干一点，对，我觉得大概是因为这样。那这道没度你给什么？这道的话，比起千层不会那么腻，所以我可能这道会比较喜欢。3.2分，CP值的话89块，一个差不多45块 ，OK 啦，但也没有很便宜。3分，下一道芋泥玫瑰起司蛋糕。哦，这个做得蛮漂亮的哦，用芋泥把它做成玫瑰形状。嗯，这个下面是起司，芋泥加起司。哦，下面是起司，还有那个 Oreo 的那个脆皮，是不是？嗯，不确定，不确定它最下面底下到底是什么，感觉是黑巧克力。嗯，对，像巧克力饼干的感觉。我们来拆开哦。这感觉拆开就会很丑。哇，爆掉了！它直接粘在墙壁上，全部粘在墙壁上。这不适合拆开。主要拆开直接变这样 ，key 感。它闻起
下还是乳酪蛋糕那种起司的香气，下面是巧克力蛋糕，哎，好软哦、喔。不是啊，很不搭哎，它整个吃起来是个人是个人是个人的味道哎，它上面芋头那个部分吃起来就是芋头的味道，起司吃起来是起司味道，巧克力吃起来是巧克力的味道，如果三个一起吃的话是巧克力的味道，哎、欸、真的。对吧？完全巧克力压过去。嗯，它的那个黑巧克力的味道太过于重了，而且中间这一层白白的，怎么有一股化学感，跟我上次吃到那个一样，放很久奶油那种口感。啊、嗯，它的那个起司的蛋糕不是一般我们想象可以吃到的那种乳酪蛋糕的味道，对，不是那种乳酪感哦，嗯，那个奶油感，滑滑的。对，它是廉价奶油感。这款说实话，它上面的这个芋泥玫瑰啊，它的那个芋头味也不是那么的香浓。我觉得，哎、欸，这单吃其实还好，单吃还不错。那个，你说奶油啊？对啊，这个起司啊。对，但是它单吃起来就是那种奶油，然后加上乳酪的味道，但是搭配起来就不 OK。我觉得这个蛋糕它用它的美貌去吸引你购买，欸、但是它实际上品尝起来的口味是一个非常不可言喻的一个味道。美人计啦。嗯，我觉得它真的是分开都是正常的东西，可是它这个组合，我觉得可能在做的人没有想过它到底是什么。晚安，只是为了。那知道了，没有你的一半。唯一一个低于三分的2.9分，长得水不用啦。花瓶啊。CP 值的话，2.8分。下一个芋头甜汤，这个其实不是芋头季才有，它其实好像是日常常态的商品哦。对，但是我们也没开过了，我们也没喝过，我只喝过它的红豆的，我觉得红豆的很不错、嗯。这看了很多次，想说那今天一起来开看看。嗯，然后它好像要加热，是不是？嗯。冷的话可以喝吗？还是我们先喝冷的，等一下再拿去加热？可以啊，我要喝冷。我相信大家应该也会想喝冰的吧？来，可以。哇！这怎么会那么难开啊？虽然说这加热才能喝，不过它这看起来还没加热前，冰冰凉的也很可口哎、欸。不用啊，根本就不用，可以啊。嗯，很可以啊，干嘛加热啊？好、哦，不用加热啊，不用啊。可能加热它会更绵密吧。嗯，我觉得加热是在于它的那个芋头啊，因为它热过之后，它会变得有点化开来这样子。哦，嗯，哎，不用加热就很化了，对吧？而且就很像我们在外面吃的那种冷冻芋啦、啊。哦，你说那个台中那个冷冻芋，嗯，哎、欸，有哎、欸，有像，所以它。没有加热吃起来就是冷冻芋的口感。哎、嗯欸，我发现一个神奇好物哎、欸，原来冷冻芋全年就吃得到了。对啊，而且它这样一碗49块，说实话也不贵。它里面的芋头我刚刚已经吃掉了大概3块了，里面至少还有快10块。嗯，很赞哎、欸，这一碗才卖你50块。那这道的美味度你给几分？这道的话美味度我要给它4.6分。我开箱这么久竟然都不知道。CP 值的话，我也觉得很划算。爱吃芋头的人，我觉得必须得去尝尝看这个。CP 值的话，我要给它4.3分哦。以上就是这一期的芋头季的开箱啦，希望大家会喜欢我的分享。我今天真的最厉害的，我就觉得是芋头甜汤了，芋头甜汤莫属，随时随地都买到，都可以吃到好赞的芋头。那记得喜欢我的影片，帮我按赞、分享还有留言哦。大家拜拜，拜拜。